欢迎收看《新闻大白话》，我是主持人翟轩。马上欢迎一下这个阶段加入我们讨论来宾，前立委李胜峰，主持人好，大家好。淡大财经系教授聂建中，主持人各位观众大家好。还有前海军舰长吕礼师。主持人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好，来关注一下现在目前这个中美的谈判哦。现在目前大陆的国务院批准了，就是对美加征关税哦要降到10%，是从5月14号的0.01分开始呢，就对于这一个美国加征的关税要从34%调降为10%，在90天内哦暂停实施24% 的对美加征关税税率。那路透社有讲啊，就说其实现在大陆也有放宽稀土的出口许可哦。他说这当中包含了这个对于德国福斯汽车的供应商啊，北京中科、这个英泰瓷业，还有大地雄兴材料股份有限公司、浙江英洛华瓷业。那根据消息人士说，这发放的许可只有包含欧洲跟越南，所以看起来是放宽了，但是呢，绕过了美国，就是好像美国并没有办法买到，所以代表着中国大陆可能对于美国还在观望又怕他们有可能要作妖啊，或是这当中反反复复自己好像也有所保留观望一番。那还有呢，这个川普也提到了，如果未来90天中美的谈判没有办法达成协议的话，关税可能会远高于目前的30%，但是应该是不会恢复到145%。那大家看到这一波从4月2号以来，中美的关税从川普提出来，北京就始终是不贵的态度大陆的反制看起来是很奏效，外媒就讲这个是足以显示出来川普的窘境我们来看一看这几个外媒的说法。纽时就说了，事实证明，关税最终是给美企带来的痛苦让川普难以承受。所以，川普政府的官员也表示，美国最大的伙伴之一这样子征收关税是不可持续，指的就是中国对于中国的征税那还有大西洋月刊说，川普就是典型的霸凌者渴望臣服，害怕冲突对抗川普并不意味着会赢，但是屈服就注定会输。那还有《华尔街日报》提到，川普跟中国达成的协议更像是川普投降而非胜利所以他是用投降这个字眼，自损800的做法反倒削弱了组成这个反华重商主义的国际联盟可能性，就是你自己把自己给砍了一番那所以中国大陆不理你，你现在自己恐怕自伤都不止800了。那我们来看一下中国大陆的企业跟美国的企业在现在目前暂时停战的情况之下，中国大陆企业还是很淡定就是气定神闲。浙江的老板就是他是从事这种户外游乐产品的企业他就说呢，这个关税的好消息出来之后马上就给美国安排发货了，在之前等待的过程当中，都是美国客户主动打来联系他说我们是有信心我们不着急的那还有呢，就是有一些大陆的企业的 CEO 也透露，最近电话都被打爆了就是抢运一堆这个美国的客户赶快来扫货因为就是想说终于是解禁了，赶快大家这个订单一通一通电话接都接不完。美企 CEO 听到这消息他是玩具厂商他就说赶快跳下床蹦下床，赶快去打电话催出货。他就是要卖很多，就是从美国从中国大陆这边进货，爱心熊托卡卡车这些玩具都还堆在中国大陆的仓库所以立刻跳下床去说可以出货啦，而且呢赶紧去预定货柜船的一些仓位。那还有一些企业是讲说，虽然现在看起来感觉比较宽慰一点，可是呢就下订单而言时机不对了呀，现在已经有远远落后于计划的状况现在在订都已经延迟了这个30-40天了，那甚至现在可能要大塞车要排队那还有另外这个美国零售联合会的主席就讲，现在其实很多的美国的企业是忙着要为冬季假期要订购产品所以他们现在必须得要赶快，就是要提出一些这种短期救济现在要做一些弥补的措施。那这个洞是谁造成不就是川普嘛？那我们看一下，现在微软还是要裁员全球要裁员3%，大概是6000人
他说这是要管控成本啊。换句话说，就算现在开放了，对于很多美系的影响，大家消费缩手，或者是信心已经被动摇了，那可能都会影响接下来。我已经转移了，我已经不用你的产品了，我已经换到别的市场、别的产品，或者是像这种服务型的产品啊，我就不要用你美国的，因为讨厌美国了。这种伤害都已经造成，所以他们也只能用这种裁员来作为这个止血的方法。那川普的民调是稍微回温一些哦，现在回弹到44%。美国的经济信心也稍微回来一些，但是呢，这恐怕也是一个暂时的现象，到底能维持多久不得而知哦。美方呢，则是现在也把小型包裹的税率在调降，现在目前调降到30%，本来是54%嘛，所以又在下降了一些。那美国的现在4月份的通膨数据出来啊，稍微降温一点，可是川普又在喊话啦，又在喊话鲍尔了，说慢半拍先生鲍尔该降息了呀。那我们首先来请教一下盛峰哥，这样子啊，这个贸易战啊，就如同中国大陆讲，没有赢家。可是呢，下面我要加一句话，是没有赢家，但有胜负。这一次的胜负显然是很清楚，美国是败了，中国大陆是赢，但因为是没有赢家，所以这个赢也是某种程度的惨胜啊，要必须付代价啊。这个时候，美国整个的态度大家看得很清楚，川普的个人性格远超过于一个国家政治体制上一个合理的政治合理的运作的性格，所以变成他一个人在演的这一出戏啊。这套上台湾话讲的，讲查甫人40岁都剩一支嘴尔，他现在就剩下一张嘴，他真的能做的不多，而且他的性格也被看出来，欺软怕硬啊，欺软怕硬，能吃的我就吃得你，吃不了的那我就会绕跑。这跟我一个朋友形容他，因为我那朋友跟他做过地产生意啊，盖过大楼。他当时第一届出来选的时候，他是这样告诉我他的一些性格，因为那时候我们跟他真的不了解，除了在这样看到在 You are fired 那一个以外，跟他对他是没印象的。那事实证明是欺软怕硬，能吃你的时候，他绝对会吃得干干净净，一分也不会留给你。但是当他要向你下跪的时候啊，就是他要求应你的时候，哎呀，那个恶心劲会让你简直是全身鸡皮疙瘩啊。这就是性格，这一生啊，人的性格是难改变。可是呢，现在一个问题来了，美国呢这一场仗是自己把它给制造出来的，所以他现在要去解决自己制造出来的问题。那中国大陆呢，这一次也因为这样子会倒逼自己去做了几件事情。第一个会倒逼他更加坚定的要从供给面变成需求面的一个经济改革了。那也就是说，它的内循环会加强，它的内部的消费会加强，它的这一次里面发现软实力啊，才是一个国家更长久的一个实力啊。然后附加价值高的制造业要加强，这些都让他过去大家都挂在嘴上，但是呢没有感觉。这一次贸易战一来的时候啊，那个感觉出来了。这出来了之后，人都是这样子，有痛啊，才会去有所改变。那这一个改变呢，对中国大陆来讲，它就满身的一个刺激。所以这一次是有伤，但是他是赢，赢了之后，他知道他必须要走什么样的路线。他在全国一般之下，他能够应用的工具都相对美国就问题来了。美国的本身，它是一个开放的一个资本主义的社会，政府能拥有操纵的工具啊，笑一笑啊，就剩下一个美联储。除了美联储之外，你可以看它能用的工具不多哎，因为这一次它能用的像关税就把自己给搞惨了，所以它的工具有限，而且它的任何政策，除了它能签署的行政命令之外，只要经过国会的，我看都没有那么顺利了。还有它背后还有两大阴影，第一个阴影是利益团体的阴影，这个中国大陆里面可没这个阴影啊。第二个阴影就是党派竞争、党派自掣肘的阴影，这个大陆也没有啊。所以一个他要去解决他自己制造出来的问题，一个手上满满的工具啊，他要照着被打痛的那个部分呢，要往前去走。所以这一场的输赢胜败啊，我们这样子来看，这一场是赢，后面
的整个发展下去的部分，我对美国来讲，美国的社会我给予很大高度的肯定。可是问题是，这样的将怎么能带出好的兵呢？累死三军嘛。美国的这样一个很有弹性、很有能力、很有活力的社会啊，可能就会葬在这一个川普的一个手上。所以后面的部分，大陆很辛苦的要走，那我们就来看看东升西降啊，会因为这件事情而加速发生。好，来请教聂老师。OK， 那先开始讲一下那个10%，我先讲一下，这一次根本上是打回了川普1.0版的原点。基本上原来不是到120万、145吗？这里面差异差在有一个叫芬太尼嘛，毒品这一块。毒品这一块如果不算的话，这次的互惠关税实际上是10:10啊。说不好听点，互惠已经拿掉了，它讲 reciprocal 这个部分是惩罚性的部分，它原始的18现在是相对，除了芬太尼这一块。也就是说啊，这次刚刚就讲得很清楚，其实川普输得非常惨。那么当然我们都非常记忆犹新，就是日内瓦在瑞士日内瓦的会议，不管贝森特啊跟这个大陆的这个副总理何立峰在谈的时候，其实贝森特讲了2句话，我这个非常记忆深刻。他讲得非常清楚，他说他们现在不准备惹恼这个中国了，这跟川普讲的一样，我们无意伤害中国，这是他不认输的讲法了。他其实输得很惨。那因为啊，他打人7分是打人伤人7分，到照理讲他会伤3分，他自己伤了9分。你知道，所以呢，贝森特讲了一句话说，两方各自伤害都太重，经济都太伤，所以他们必须谈和。也就是川普最后发觉不对，就是说我不会要那么高啦，习近平来谈，那习近平就是不来谈，所以只好派了这个贝森特老远，人家就是要到日内瓦，你就到日内瓦去跟人家谈了。这不就是摆明就输得很难看吗？就有点像裤子都脱了这样输了。我现在重点就是说，他讲伤的都很重。那因为我之前就发现这2国就在很清楚的看到，因为这个关税战让全世界，当机关枪扫射到全世界，各国都在受伤，但是真的两强相争，这伤的绝对最惨。这个赛局轮玩到最后呢，你就会发现美国真的玩不下去，就他们经济承压的能力的确比较差，它的内忧外患一段一段的出现，所以人民是最有感的嘛。你看这次一讲这个关税一降低，马上它的支持度呢就马上升高了一些。那么所有的这个投行呢就开始分析美国的经济的衰退的可能性呢，都大概降了10%。这非常的明显，就是有感，经济有感。那我今天要讲的就是说，刚刚讲到一个，现在出现一个状况，就是90天出现，大家都非常的兴奋。因为讲不好听，我也不是要大家去炒股，我看最近航运大概又开始要旺一阵子了。好，我想这个当然我不去讲股票问，重点就在非常清楚，沃尔玛的架上的东西已经空了一阵子了。这一次呢突然降低了，当然要急着抢货啊。重点是你抢得到吗？你必须抢到，不是航运这个时间的 delay 的问题，而是第一有没有现货。当然有的有现货，像玩具等等的，像大陆有些厂商真的库存太多，快点卖。这时候你会发觉对卖方是加分哦。这时候马上现在美国已经输了，这时候一买一卖，发现中国的经济又要起来，而美国呢只是稍微撑一下而已，中国又会更崛起。虽然很多报道，从这个《经济学人》4月5号报道说，这一次的川普贸易战会打响了中国，会让中国再度崛起。这次很多台湾一些远见一些杂志也有在分析这一块，的确是这样子哈。第二个呢，你有些东西没有现货，那怎么办？你就要买一个货 order， 然后要可以生产有落接期啊，除非生产的很快，所以美国的经济在消费上也不会马上到货。当然他们现在就必须抢，要不然就下着急着订单。我觉得这次非常有趣。那我现在要讲就是说，那为什么这次会发生这样的事情？我觉得真的这次中国真的硬起来真的棒。也就是他用了一个叫奉陪到底这4个字，他是务实的做到，他握有手中的筹码，除了之前的债券的bond，到这波音的事件，到他现在稀土，刚刚讲到的稀土，我稍微叙述一下，稀土它开放这几个，倒不是说开放给谁的问题，而是他在条件交换的时候，你会发现他将来在稀土出去的所授权的地方，因为中国也要卖嘛，对的时候，他一定会跟他签一些约，就是也不准，他会选美国的防洗产地的做法，就像之前南韩不让他去卖到美国，除非哪一天跟你的华为的所谓的禁令的清单等等的交换，你开放我们科技也可以拿到所谓的先进制程的这个奈米制程，它就可以给你了。我觉得中国最后一个关卡就是握住稀土这个筹码，因此它底气非常强，它就强起来了。那美国呢，相反的是遇弱则强，很强，大家来亲他屁股，现在遇强则弱了。所以中美第一场这个关税算是第一回合39天中国大陆逼得美国先眨眼了。我们来问一下舰长。
其实这个100年难得之大变局啊，到底是谁造成的？那就是川普造成的。可是川普万万没想到的，也就是中国大陆早已经做好了战略准备了。为什么？因为其实川普现在做的这一连串的作为啊，全部都是川普 1.0 就干过的事。所以中国大陆在川普还在选举的时候，中国大陆就已经铺排好现在可能会遇到的问题啊。所以我们就看到，当初川普一招一招的出来的时候，中国大陆很快的就怼回去。为什么怼回去？因为我已经做好准备，我不用再开会，然后跨部会的协调不用，因为已经协调过了，然后直接的早就把方案准备好了。那其实我们刚刚讲到稀土啊，其实这个稀土的问题啊，我个人啊，如果从谈判或者是国家竞争的角度上来讲的话，应该要少量的卖给美国，然后让他吃不饱也饿不死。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如果把稀土断了，美国真正就会想到绕过稀土的解决方案，就好像之前川普 1.0 的时候，川普用科技战怎么样来封锁这个中国大陆对于晶片的取得，所以中国大陆现在做出极紫外光刻机，也就是我自己做，我跟你的技术方式完全不同，所以也不要讲谁是 copycat， 那个技术方式不同也没有什么仿造的问题。不过自己造出来的技术在自己手上最踏实。那所以我们讲到说，要避免让美国从稀土这里绕过去，最好的方法是什么？我少量的卖给你，然后呢，我卖给你的时候，你呢其实立刻可以投入你的军工产品，但是非常有限。你所获得的这个利润呢，其实也没有办法实际上来开采稀土或者是冶炼稀土。其实如果讲稀土的话，这个世界上92%的稀土冶炼都来自于中国大陆。那美国你要做到这一块，那你相关的这个环保你准备好了吗？中国大陆可是对于这个以前做的可能不怎么样，现在可是都在陆续的改进之中。你美国，对不起，你即使政府愿意，你的老百姓也不愿意。好，我们先休息一下，广州马上回来。好，印巴战争倒是烧起了印度对于一个国家的不满，是谁呢？竟然现在这把怒火烧向了美国，因为呢，美国就跳出来不是讲说，哎呀，是他们的功劳啊，所以现在印巴才停火，气得印度说，哎，这关你们什么事情啊？还不光如此哦，这把气哦要杀到美国身上哦，所以呢，现在印度呢通知 WTO 准备要向美国的产品征税，哎呀，这是硬气啊！这个全世界这个印度这个表现哦，真的是恐怕让美国吓一跳，没想到还有人敢反过来对我这样子算这个秋后算账的哦。那他说接下来要报复钢跟铝的关税哦，属于这种防卫措施，将会影响到美国的这些价值哦，大概76亿美元的印度制的产品哦。那川普也扬言这个对印度商品科这个26%的这个对等关税嘛，说印度是关税滥用国啊。那所以现在印度哦决定不忍了。那其实这个触发点很奇怪，这个时间点是在于这个印度很不爽美国说是他调停之后，所以人家讲说这好像这个动作不是为着关税而来，是为着你在那边邀功而来呀。那其实印度现在还弥漫着一股反美情绪哦，因为这一回哎呀这个算是有一点丢到脸了，就是怎么会跟巴基斯坦感觉上面是一个压倒性的优势，然后没有赢。那这个状况，他就那个火已经不知道该往哪里撒了。可是你在美国还敢跳出来惹，那所以你看到了这个印度的主持人现在还被网络上面称为叫做印度假抗捷啊，就说啊美国污蔑印度啊，你这个说法其实是为了要做生意，要卖我们 F-18啊。那还有呢，这个印度的主持人呢，我们之前就常常引用他阿纳布，他要讲说。这个美国擅自宣布功劳在你们，好气哦！我们来看看。Donald Trump is just being Donald Trump, mixing up facts with fiction. The question is, why is he so keen to wade in?
Why does he want to play peacemaker so badly? Because he thinks that this is his path to a Nobel Prize. And that's what Donald Trump wants, the Nobel Peace Prize. 对，所以我们看，这其实他们就讲说，真的是跟你毫无关系啊！你厚着脸皮，你干脆去蹭一个诺贝尔和平奖好了。那再来，我们看到了这个川普啊，就讲说，这个贸易的问题来施压、所以印巴才停火的。印方就已经很强硬的讲说，从来就没有跟你美国官员讨论过这样子贸易的事情了。所以因此呢。这个印方完全不给川普留任何的面子，就是直接把你的台阶给拆了，关你什么事情那种意思啊。那再来看到了这个印度上次反美，就是因为俄乌战争哦。那时候美国的官员就印度等国趁这个低价大量进口俄罗斯石油的时候，就发出了警告。美国官员就讲说，我们要加大对于俄罗斯的制裁嘛。那时候阿纳布就非常生气啊，就是他就有讲过，就是怒呛过美国。我们来听一下。This is something which we should not let go. The Chinese don't know how to handle all this. I mean, in fighting. I've always maintained between the Pakistani and the Chinese, I prefer to fight the Chinese than the Pakistani. Because the Pakistani is good at fighting. 对，所以那时候他们就在讲说你这个美国教授是在教我做事情哦，就是你要跟印度打交道，你要知道我们是大国，不是你的卫星国，你不要在那边教我们做事情哦，所以不要来教训我们该怎么做，我们会管好我们自己的哦。所以现在看起来就是你美国人还跟我们印度人谈价值观嘛，因此俄乌战的时候，其实美国就已经惹怒印度了，这一回印巴战争再次惹怒印度啊。那所以我们来看看现在印度对美国出了一口气啊，但是呢，对于国内，总要安抚一下情绪哦。所以莫迪就出来讲说，我们是胜利的。他说，我们这一次呢，其实诛杀行动的成就呢，举国欢庆，我们应该要传递给每一个印度人。然后光是这样讲话还不够，他要为期10天的爱国胜利宣讲活动哦，就是大家一起来为胜利庆祝哦。用这样子的方式，大家想说，这就是也有点佩服，就是明明这个事情在国际舆论上面来说，这个印度被打掉好几架飞机嘛，那怎么会是胜利呢？可是印度的感觉就是，反正他们总而言之就是胜了，那所以他们就开始有这样的一个胜利行动，这种特殊的方式可能是要安抚印度的士兵，顺带呢要营造一种大胜利的一种感觉哦，就是驳斥印度输了的评价。那印度的陆军退役中将他们讲说，这个其实呢，我们这一次这样子的这个作战哦，其实幸好是跟这个不是就是说，因为是跟巴基斯坦人作战，因为巴基斯坦人擅长战斗，巴基斯坦人呢比起中国还更会用歼十，所以他们现在开始有新的一些逻辑出来，就是如果我们对上的是中国人的话，中国人不会赢我们，是巴基斯坦人比中国人还会用歼十，你信吗？就是会是这样的结论吗？但反正他们可能就是对内要有一些说法啦。那最新发现到巴基斯坦讲说是印度的巡弋飞弹，好像他们这个击落了所以还秀出来这个残骸，不知道这个印度那边又要怎么样的回应了。那但是我们看这现在讽刺印度的这个神曲啊，这个刚买的飞机这一首歌，现在又有新版啦，就是我们看到这个抖音的网红豪哥哥他现在还加了美女助阵，再度升级刚买的飞机这一首歌，看起来没有在怕，虽然印度已经把他告上。说要告到联合国去了，但是他们现在还在加码新版 2.0。那不止如此这首歌也变成了巴基斯坦的神曲了。现在巴基斯坦变成了一首国歌，他们现在巴基斯坦的民众还说要还原1:1的方式呢，在模仿这首歌的这些舞步啊、动作啊，然后甚至开始要学这首歌的中文，就变成了一个全民的运动哦。所以哇。这真的是一个新的现象。我们来问一下顺峰哥。是啊，这个大家最近看的都很热。刚买的飞机被打了，刚买的飞机，刚买的飞机。对啊，你只要不要去看字幕的话，它听着还是好像印度的那个旋律啊。等一下，印度是一个讲究形式胜于实质的国家，讲究形式胜于实质的国家。我们从它几个地方来看，比如说，印度大概在全世界应该是
坦克车的数量啊，应该是排名第1、第2的国家。那英国为什么印度那么多的坦克车干什么？它的地理形势，它没有什么大平原要作战的敌人啊，除非人家打到它的国土里面来啊。它为什么？因为很壮观，所有的军事武器没有比坦克车出来的时候轰隆隆哇，那几百部那个很壮观。他追求这个，你看他的阅兵最大的特点叫摩托车大队，哇，什么？我以为他是在表演特技的。然后呢，人家所有的在阅兵的时候，飞机会飞越上空，他没有，他所有的飞机模型装在那个卡车上啊，然后带着给你看，这是这么一个国家。所以呢，它的一个特色真的是把丧事啊当喜事办。这一次啊，印巴的战争输赢，全世界都看得很清楚。唯一故意不清楚的就是印度。他们这一次要准备怎么做呢？就是宣称这是全面的胜利，而且要全国庆祝10天，然后到每一个省、到每个地方去宣扬这一次胜利的战绩。我说不晓得他要讲什么，我真精神胜利法不是，我真的很想去录音一下他们到底是怎么讲的哦。这一个明明战败的事可以讲说啊，让我想起来也有了，那就是2次大战的时候，日本在中途岛是战败的，而且是大败。那一败啊，改变了日本在整个太平洋的海军的实力。可是传回来了之后，日本是把它给压着，然后全国举行中途岛胜利大游行。那么就会改变吗？会改变这战败的事实吗？什么也都不会改变。就好像1962年中印边界战争啊，印度是明明打败的，到最后他们从来没有承认打败。他说就是中国不行，到了最后逼于我们的神圣的军队啊，所以他只好撤退回去了。好，大家都还记得加勒万河谷那一场吧？那一场徒手的战争啊，就是冷兵器时代的战争。那么比例啊，是中国是牺牲了2位的战士啊，这个呢，印度啊，我忘记了，这20几位是50几位，反正很悬殊的比例。那输了以后怎么办呢？不能承认输，所以当时大陆呢也曾经把这些画面呢，就是他们被党失败的画面呢，也把它演出来。然后你知道他的解释是什么？这中国大陆事后找巴基斯坦人装成印度人，重新再拍的一支纪录片，他们也可以这样讲。然后有没有人觉得怀疑？所以您觉得他目前这样子，你觉得奇怪吗？不过有一点，台湾要学一下印度。印太啊，印太平衡、印太战略没有印度，是印太是成不起来。所以美国是被印度吃得死死的。印度敢这样硬干美国，印度的组织呢敢这样修理美国，台湾呢加油啊！加油加油 ！OK。好，我们来请教聂老师。OK， 我先讲一下这个川普当然想得诺贝尔奖，他一上来就讲了很多他跟想要得诺贝尔奖相关的话语，包括他一开始就想做俄乌停战嘛，说一开始他上来就能停，结果百日也没有停嘛。所以在百日聚会那一天，这个大家的中心内阁虽然这个大家都好像讲一些好听的话给他听，实际上他知道在百日那天他就发现，不管是关税或者在世界这个所谓的战争这个各地，包括以哈的地方，他都没有做到他想要的，而且还落差蛮大的。可他这个人狂妄自信到极点，没有话讲。那这时候呢，当然我们知道这个1.0版刚刚谈了很多，其实中国在几次谈判知道了川普的个性，他们讲出了3个条件才会跟他谈。这一次呢，多多少少有这个关系。第一个就是说，不要随便污蔑我们、诋毁我们嘛，哈。第二个呢，要尊重我们国歌。第二个呢，你不要这个出尔反尔，信誉这个是很容易受损。第3个呢，就是他说你不要介入我们很多我们国家的政策嘛，要尊重我们。其实我觉得印度这一次啊，他是有样学样。就我看的哈，我觉得他们因为印度人不笨嘛，他也会去看前车之鉴嘛哈。他知道1.0版的时候，中国跟美国玩到这样子，对不对？这个所谓的贸易战，这个大国之争，最后搞到这个谈判13人也无效，所以这是谈判无效嘛。他觉得跟你谈真的是没有什么意义了。那第二个呢，他为什么有样学样？因为这次刚好川普，好像大家都知道，不管川普自己怎么讲，川普就是输了嘛。所以今天把关税全部拉到10%比10%。当你讲10到30%，我还是强调的是因为芬太尼那个关系嘛，哈，报复性的24%，以91%的惩罚性全部都拿掉了。所以是10%比10%，他也当然希望这样，但是你还在磕我们的，当然对我，当然我觉得不公平，所以我就跟你，他就强调我要跟你互惠。
所以他一样是用 revenge 的方式，叫报复性的方式。然后呢，这叫 retaliatory tariff， 就是报复性关税。所以我觉得印度呢，就是有样学样，因为印度他也是不愿意服输的人，所以我刚刚讲的3样东西，第一个，印度也被他们污蔑嘛，对不对？所以他不愿意跟中国一样说这个条件我要维持。第二个，他们也知道川普这个人呢，这个一下出了火反恶，你知道吗？所以他也觉得呢，跟你谈交易那谈判意义不大。第三个，当然他就觉得你现在动不动这个我们跟这个巴基斯坦的战争。之前你说要来调停，后来又说跟你无关，那个 Vance 不是说无关，最后呢你就自己来宣布停火，这个尊重我们国格在什么地方？所以他觉得其实刚刚也讲到，这印度不管怎么说，他绝对也没有押宝美国，也没有押宝中国，他就在中间玩一个这个中间一个好像可以得利的角色。但现在看起来，川普对他的照顾并不是他想要的，因此他有样学样。就跟你做一个报复性关税。最后我讲一个，刚才讲那个上卡尔这个事情，我觉得很好笑。我觉得这个退役军官中将，当然退役的不一定差，像我们就很棒啊。这退役军官呢，我觉得他年纪旧了，守旧，他才会讲出这样的话。因为我们台湾也有些认为中国很落后，因为中国人不能打，不是全世界很多人都说他们不能打，说他们武器很差。结果没有想到这些不打不知道，一打才知道巴基斯坦背后的军力是这么强啊，歼十7等等。还有他的不管怎么说，他的这个北斗的精准定位啊 ，AI 的精准打击都很强。其实他这个巴基斯坦也自己宣布，外交部说是因为有中国这个武器的后盾。当然我们不能否认巴基斯坦战斗力不差，可是他用这句话呢来讲的时候，我觉得他可能会落入一个迷思，就是还以为人家很差，等到真的一秀出 muscle 的时候，才发觉这个在健身房练过的中国一脱下西装是 muscle 很够的。好，来请教舰长。其实这一场印巴的这个冲突啊，证明了很多事，也改变了很多事。那也就是说，当年不愿意买歼十C 的战机的这些国家，现在通通回头转向。可是呢，你光买歼十C其实没用，为什么？因为这一次印巴冲突告诉我们，要体系化的建军，你光买一种战机是没用的。它从预警机，然后到这个战机一直到地面的防空飞弹，全部通通都是中国制造。所以我们这样讲啊，很多人一直对于中国产生那个生产出来的这一些军武有非常大的疑虑，不用疑问了。现在巴基斯坦就告诉你，中国真正的实力在哪里啊？那我们看到啊，这个有关于暴风之影的这个巡弋飞弹啊，它其实它飞得并不快啊，它飞的就是次音速而已，它打250公里。这个飞弹是什么？这个飞弹就是乌克兰泽伦斯基的最爱啊，他还曾经在这里签名啊。那结果竟然被击落了，就是印度发射被巴基斯坦击落。巴基斯坦用什么击落的？用机枪吗？当然不是。是用防空飞弹击落，那是哪一国的？是美国的吗？那当然不是，又是中国大陆的。所以我们这样讲啊，也就是说，现在大家对于中国武器的这个能力啊，会有非常不同的一个看法啊。那另外呢，除了这个之外，大家另外应该还很有兴趣的，也就是印度一天到晚号称最厉害的那个维克兰特号航空母舰到底在哪里啊？好像没有出现啊！我要跟大家澄清，它真的有出现。怎么说啊？它其实呢，我们看到那它真正的路径呢，它5月7号的时候啊，对不起，先更正一下，它5月5号的时候在这里。那其实离这个巴基斯坦的距离已经在作战范围之内了，但是呢，真要打起来，他立刻逃啊！他立刻就逃走了。他逃到哪里去？他逃到这里来了。这是5月7号的路线啊。所以我们这样讲啊，这个我们常常在讲海军最重要的是 naval presence， 也就是海军兵力展示啊。那这一次印度所展示的，也就是作战的时候保存实力为先啊，赶紧绕跑啊。印度不是第一个，还记得吗？2022年。环台军演的时候，尼米兹也是如此。今年海峡雷霆的时候，那个卡尔文森号也是这个状况。所以航空母舰是不是最厉害的，这是一个问题啊。
最重要的是不是有足够充沛的那个接敌的一个士气以及意志。好，我们先休息一下，广告之后马上回来。好，我们看到了这个巴西的总统鲁拉，现在去到了中国大陆这边，跟这个习近平中国国家主席他们有签了20多份的合作文件接下来就是一个双方见证签署战略关系的对接啊。那鲁拉也说愿跟中方深化战略合作，甚至这个“一带一路”的倡议来深化两国在经贸基础上面的建设，甚至是航天啊、金融领域啊，都要一起来合作。来共同维护全球南方的共同利益。那他也说，这是巴中关系正处于历史最好的时刻。2003年50多亿美元的经贸关系到了2024年是到了1800多亿，还有非常大的潜力，还可以再往上升哦。那到底谈了多少合作呢？其实他这一次去到了北京，会见了许多中国大陆企业代表。20小时之内他自己的社交媒体就更新了109条啊！哇，这个简直是可以看得出来他心情有多好，就是可能有谈成非常多接下来的一个经贸合作关系而且他们还有这个货币互换的协议啊，为期5年的时间。这个接下来这个他们现在目前这个互换协议等于说加强这个本币的一个兑换。那我们来对比一下，你看这个中国大陆习近平现在去到了南美洲就是积极的跟南美洲的合作关系拉得更紧密。那美国的话，川普最近好像也很焦虑赶快去到了中东这边，也希望能够谈成一些合作啊，或者是经贸关系。那再来看到了这个关税战、贸易战习近平说这是没有赢家的呀，这样子打下去霸凌霸道只会孤立自身。所以接下来中国大陆会和拉美一起来携手5大工程推动一带一路。那王毅也提到啦，拉美呢是拉美人民的共同家园，不是哪个国家的后院。很明显嘛，就是在讲你美国一直在把拉美当成自家后院。那接下来中国大陆还要提供660亿的信贷，要提供给这个拉丁美洲，他们可以有一些信贷上面的使用啊。这其实也是一带一路的一个延伸的一些等于说经贸上面的一个协助那再来也有提到了这个北京宣言其实现在这样看起来已经是取代掉了华盛顿共识这也等于说这个门罗主义的时代已经终结了，不再是用美国好像门罗主义的方式来看待拉丁美洲。那川普这次去到中东好像也是成果许多他有谈成了3兆的军售，18兆的 AI 投资。那他第一站这个首访是沙烏地阿拉伯，所以他那时候还有看到哇，这个派出了 F-15的战机来迎接也算是就给他很大的面子啊。这样谈成了上千亿军售的协议也让川普总算好像这个一扫最近的阴霾终于在这个沙国这边拿下了一些这个订单，因为他还带着黄仁勋啊、苏姿丰啊，还有马斯克最近很少看到他们这些科技巨头一起去到了中东。那沙国王储就说接下来要投资美国6000亿，他又开始讨价还价，他说凑整数吧，1兆吧。他说哎呀，相信王储会答应这一个数字的。那这一次的中东行是不是也有意要对抗北京呢？我们也来听一下他的就他提到说这个对抗是不是要对抗北京，他接下来要有意签署晶片跟矿产协议这大概是90亿美元的一个备忘录。但是呢就有记者质疑，你是不是收卡达120亿免费的这种豪华飞机呀让这个 MAGA 的铁粉可能都不是太支持这件事情结果他动怒了，来听一下。I think Qatar, who has really, we've helped them a lot over the years in terms of security and safety. And they said we would like to do something. And I could be a stupid person and say, oh, no, we don't want a free plane. We give free things out. We'll take one too. 好，我们来先问一下盛峰哥。这样子这个几件事来看一看，就是最近这1个多月来，我们看世界情势
一个多大的演变。美国的川普啊，忙着呢，当老大要打全世界啊。那中国的习近平呢，却挡住了美国呢，在拉拢全世界。这是两个人今天最大的不一样，也展现一些做法。你可以看到，在这1个多月来，天天就看着川普在那里耍宝，等一下要这个，等一下那个。但是呢，这1个多月你看到的是中国大陆呢，他首先马上去访问东南亚的国家，访问了俄罗斯，稳定的中亚，然后呢，接见的是欧洲的这些大国，欧盟的这些重要的官员。现在呢，正式开了拉丁会议，你只要把地图打开，几乎除了非洲以外啊，大概他能伸到的手都伸到了。所以你可以看看这一场战略的布局，一个是要打遍全世界，一个是拉拢了全世界来做朋友。所以不看一时，看长久的话，答案应该是很清楚。尤其这一次的中拉会议里面有几个亮点呢，我来在这里跟各位介绍一下。第一个亮点呢是这一次有大陆的一个明星啊，叫周深啊，他好像也是他奏的曲唱的歌，叫做《太阳升起的舞蹈》，就用这一次的主题曲，蛮好听的，旋律也蛮好的，各位可以去听。它呢有西班牙语，也有中文的。那中文的歌词里面，它出现了巨石啊、祭司啊、神殿啊、面金面具的，你不觉得这些都是整个中南美洲玛雅文化的一些象征吗？我想今天假如作为一个拉丁美洲的人，看到了这样的一幕，看到人家为他来编写的这一首歌，那个感受跟想想美国在这里当老大，不断的剥削他们，所有的支持只看这个态度，管你是独裁，管你是民主，管你是什么，顺我者昌，逆我者亡，他的感受又是怎么样子？对。那我们再看呢，华盛顿共识啊，跟这个华盛顿共识跟北京宣言的差别在哪里？华盛顿共识就是当时啊，雷根呢跟柴契尔在推动新保守主义的时代里面，那么所推动的一个想法。那想法里面切合到2次大战以后，美国为主体所建构的3大机构啊，那就是世界银行啊、货币组织以及这个关贸总局，就以后的 WTO 啊。那这3个里面，他们要强调的就是管得越少的政府是越好的政府，然后要开放民营，要做什么？所以在这个当中里面，所有碰到困难的国家、经济困难的国家，都是被 IMF 来支援的过程，几乎都被剥削殆尽了。韩国是垮了再起来没错，可是韩国的三星是韩国的吗？韩国的三星是韩国的吗？韩国的产业，韩国有多少的花园钱？所以这个是以美国为中心来收刮全世界。但是呢，北京宣言最大的特点，那就以我自己曾经是一个1穷2白的国家，能够走到今天的地步，我想把这一些提供给各位做参考。我们一起大家来共同建造一个新的人类的环境，而不是只有希望唯一的价值、希望唯一的制度、希望唯一剥削的方法。好，请嘉靖老师。OK， 我相信这个5月13号鲁拉讲这句话，说中巴之间现在处在历史上最好的时间，实际上它是有气质的，它是有一个前面的铺陈的。这铺陈在什么时候呢？就是5月7号。我们大家都知道，习近平到了这个苏俄去跟普丁啊庆祝他的5月9号这个胜利日。那个时候有20多个大国啊，我们讲这大国比较有一点分量国家都去了，当然给普丁很有面子。那其中当然他认为这个普丁认为习近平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嘉宾啊，所以我那时候预期，当10月1号普丁一定也会去中国的这个国庆日，也是重要嘉宾。这里面也当然包括了巴西、哥伦比亚等的一些这个总统总理在场。所以呢，当时呢，这个跟巴西就已经有非常密切的讨论谈判，包括哥伦比亚也愿意加入他的一带一路。这时候你就发现，这个一结束之后，中拉论坛开始了，习近平马上过去，谈得很清楚，就是当然还是一句话，用最俗的讲，就是拉帮结派，呼朋引伴，他的朋友一定关系要越拉越好。这时候到那个地方，当然就谈了非常多的，1000就20多项文件啊，那当然关系真的就到了一定的升华。那当然。到底是不是美国的后花园？我认为还是啊，再怎么样，中南美就是它的下面，不管北京怎么说。但是现在这个对美国来讲，这个后花园真的死火了。就这么12个南美的国家，巴西多大呀？800多万，851万方公里。中国也是900多万，950多万方公里。这么2个大的国家一挤在一起，光全世界土地都要吃掉大半。这2个国家一合在一起，而且金砖4国就是这4个嘛，除了印度感觉还是两边摇摆以外，
你看其他的 BRICS 2国，巴西、中国现在联手在一起。其实这个东西啊，真的是不是让美国会惊慌？我觉得会哦，而且还不止。你看智利也跟他们签了很多东西，而哥伦比亚愿意加入“一带一路”，因为12个国家这么大部分，像委内瑞拉、阿根廷都不用讲了，这些国家有一半都已经靠近中国了。所以在整个拉帮结派的情况之下，这个国际地缘关系，中国会越来越赢。这个使得那中东这个地方，我讲一下，这个有点像这个当时在1.0版的时候啊，川普当时非洲，他当时有发现中国在非洲建设的已经进那么深入，帮助这么多，他当时也到非洲已经重大资金，也希望去帮助他们。这一次到中东，他最大的着眼点就是因为发觉中国在里面也有非常多的建设，甚至他的基建，甚至他科技的帮忙，所以他这一次带了谁？带了 Elon Musk， 当然黄仁勋指标、苏志峰全部去了。为什么要去呢？他要告诉中东这个3个主要的，他原来就友好的国家，跟他说，我们自己去更友好吧，因为你们的科技不要跟中国，我跟你讲，我们才强。你看我们人都在这，都是世界顶尖的 leading 的。他要告诉他们说，你跟我们切啊，你来投资我们会在这个未来的 AI 高科技上协助你。相信我们才是 king， 我想他是这样想的。我跟你讲，但这些国家也都虽然跟美国友好，也不会得罪中国，因为海合会几年的开出的会议，你都会发现他们也配合中国，也用人民币清算的这个阿拉伯也清算了这个中国这个石油，所以他们跟中国也不会得罪。所以在这个时候呢，两边要怎么去抗衡，我们不知道。但最少来美之后，我看中国现在底定了，可能会把美国很多的这个好的关系都会拉走。好，请教店长。刚刚我们在第一节的时候啊，那个聂老师特别提到了，现在航运的价格啊会逐渐上涨，为什么呢？大家认为哦，那从大陆出口的这些各种的物资，一定只要到美国去吗？这个想法要改一改。其实当美国这条路进不去的时候，所有的航运全部都改往欧洲跟拉丁美洲，所以美国不要再以为自己是中心了。我们来看一下啊，这也就是最近在所召开的中国与拉丁美洲及加勒比海国家共同体的这个会议，习近平站在正中间。我们看到这其他的都是所有的部长，中国对待原来的国家，无论你是强是弱是大是小，都是如此平视，而不是像美国一样。美国从来就不是平视，它都是站在实力原则。如果你是一个比肩大的国家，不要想太多啊。那我们来看到，说刚刚我讲的这一个，就是中国大陆卖到全世界的这一个物品。那我们来看啊，拉丁美洲其实它的进出口的那个份额每年是逐年上升的，所以其实这些船并不是空船啊。那我们刚刚讲到啊，有关于巴西的部分，巴西其实最想跟中国维持什么样的关系？叫做牢不可破啊，这又是另外一句成语了。之前谈到的是什么？中俄上不封顶，现在又来一个牢不可破。